易主身子外，今日啊，宫中隐有话传出，说皇上又再提起易主，恐要把你接出冷宫也未可知啊。真的？微臣只是听说，还不能确定。主，咱们要是真的能出去，那那些加害咱们的人不得害怕呀？但是话说回来。 你能听说这消息，那他们一定也会知道。到时候如果又想出新的法子来加害咱们，可怎么办？是啊，咱们确实不能在这儿干等着。江云，你下次来的时候，帮我带一包要紧的东西。这个东西除了你，旁人拿不到。什么东西？ 燕心，主，怎么了？这香是谁点的？我真难受。这是内务府送来的安息香，主不喜欢，奴婢立刻撤下。择之。是。这以后送到延禧宫的东西，都要严加查验。是。那奴婢让人去查查这香。 头晕的厉害，叶心，去把太医找来吧。奴婢这就去。有人吗？又怎么了？九霄，这又出什么事儿？来开门。 谁呀？来人呐！谁呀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这是怎么了？啊？怎么了？到底怎么了？这是怎么了？这是怎么了？张江太医，愣什么去呀？啊？你去什么了？ 喝点，吐出来，吐出来，吐出来！来，喝点水，喝点水。您说呢？李公公，什么事啊？沈贵人，冷宫来报，乌拉那拉氏中毒垂危，延禧宫也说海贵人的安息香中又被加了朱砂。 冷宫里的乌拉那拉氏死了也不吱声，至于海贵人，自有太医照顾。皇上龙体要紧，你也犯得上为了这个来惊扰皇上？沈贵人，李玉，皇上，皇上，沈贵人。 这些日子，你不必再朕的跟前了。皇上恕罪，臣妾不知做错了何事。许多事你一开始就错了，难道是今日才错吗？臣妾愚昧。冷宫的事，好歹是条人命。海贵人怀着皇嗣，你竟然这般冷血冷心，毫不在乎。皇上，臣妾知道错了，臣妾只是怕扰着您歇息。滚！ 皇上准备先去哪儿？先去冷宫。皇上，冷宫到底怎么回事？据姜太医回禀，饭菜里被人下了砒霜，还好易主和索性用的不多，所以救回来了。除了姜太医，奴才还派了两个太医一同去盯着，以防不测。哎，我来。 把这端走。怎么样？主怎么样了？浓烟水灌下去，毒都吐出来了。你放心吧，沈总不大碍。
人还在昏迷，你怎么样？就是头还眩晕的，可能还会有一阵，先躺下休息。皇上驾到！皇上来了，来。微臣将与宾给皇上请安。贤妃身子如何？回皇上，贤妃娘娘中的是砒霜之毒，还好发现了及时，眼下还在昏迷。微臣已经替贤妃娘娘去除身体内大半余毒，使贤妃娘娘肠中冷宫，身体虚弱，还需要调养。那就好，务必调养好贤妃的身子。是，微臣告退。 想办法让皇上消消气吧。我还能怎么样？这些年受的委屈，这些年受的委屈，要谁知道？主儿，又发疯了。这伺候皇上久了，疯劲反而更大了。主儿，这海贵人受害，莫不真是跟贵妃有关？管他是谁呢？ 左右不干咱们的事儿。这海贵人中毒蹊跷，宫里人都说，当年乌拉那拉氏是受了冤屈的。莫不是她真要出冷宫了？她要是出了冷宫，迟早要查当年的事儿。还有皇后和贵妃呢？再不济，还有慎贵人和素莲。您呢？ 管好四阿哥就行，做不过不干咱们的事儿。贤人，都是贱人！你宫里做的杏仁酪味道不错，本宫吃着极有滋味。 皇后娘娘喜欢，臣妾便多做一些。听闻杏仁能令肌肤好颜色，多食一些是再好不过了。你也再吃一点。是。皇后娘娘，贵妃娘娘，皇上方才去了冷宫。 亲呼乌拉那拉氏为贤妃，还说不日便许她出冷宫。乌拉那拉氏不已经废为庶人了吗？怎么可能放她出冷宫？
你说皇上轻呼他为贤妃，皇上糊涂了。为何是不日出冷宫，而非即刻？赵姨太，你把话说清楚。乌拉那拉氏不知怎么中了砒霜之毒，一时未能好转。皇上嘱咐，待他能起身时再出冷宫。 知道了，你们先下去吧。贵妃，莫不是你？我？若要是臣妾，怎么还会让她出得了冷宫？ 不知道是谁下的毒，不知道下准点。真的不是你下的手？不是，娘娘，真的不是臣妾，臣妾还没来得及下手。会不会是阿若那个贱婢？她不敢背着本宫和你擅自下手，否则出了事儿谁保她？ 妃，妃嫔，本宫跟你一样不知就里。不过，只要有圣贵人在，她比谁都容不下乌拉那拉氏。坐不住了。奴才给贤妃娘请安。起来吧。 奴才恭迎贤妃娘娘回翊坤宫。翊坤宫？是。皇上说，翊坤宫是一早便属翊贤妃娘娘主位的宫室，如今都已收拾妥当，就等贤妃娘娘回宫了。李玉，我来的时候是你送的我，如今回去了，也是你接我。 多谢了，娘娘可别这么说。奴才是真心替娘娘高兴啊，三年了，娘娘受苦了。贤妃娘娘，伺候您梳妆更衣的两位嬷嬷，是皇上跟前儿积年的老嬷嬷。赵嬷嬷最会梳头，这位是玉壶姑姑，在皇上跟前儿贴身当差。 玉壶姑姑，贤妃娘娘客气了。那，请贤妃娘娘换上吉服。吉服太过于隆重了，本宫还是穿便服回去即可。皇上也这么想，但是又怕便服过于素净，所以两套都备上了。那。 给皇上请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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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都在皇上，皇上们，皇上们。
既然是走着来的，咱们也走着回去吧。恭送贤妃娘娘。贤妃娘娘，翊坤宫是往这边走。我想去城楼那儿走走。是。哎，没想到这辈子还能看见有人从冷宫里走出去。哼，刘云彻好眼光啊，当年救了他两回，如今是逢上贵人了。晚上请喝酒啊。走，包远，等着晚上喝酒。让他们都先别跟着。是。算是回来了，奴才给您磕头了。起来。贤妃娘娘进里头瞧瞧吧，里头的陈设都是按照您的喜好摆的。这里面的人奴才挑了一些昔日延禧宫忠心的旧人，凡是新拨来翊坤宫的，奴才都查了他们祖宗三代，底儿都是干净的。贤妃娘娘一路辛苦了，西暖阁中已经备好了糕点，您先用着。素心。行了，都起来吧。可算出来了。那这个给你，戴上。哎呀，这个绒花你还留着呢。好吧，谢谢你的好意头。哎，皇上在里头呢。Thank you.
如懿。就好像臣妾去了趟御花园，散散心便回来了。朕这么说的意思，是仿佛你一直在朕的身边，从未离去过。来，朕知道你受委屈了。皇上知道臣妾委屈，却还是将臣妾送入了冷宫。朕才登基几年，内有太后和后妃，他们都是有家室的，外有老臣与他们盘根错节，且当时事关两位皇嗣，每个人每件事都指向你。如果朕执意将你留在身边，不做任何处置，前朝和后宫的人都会要朕给一个交代的。所以皇上只能如此处置臣妾，即便是对臣妾的冤屈有所疑心，皇上也只能这么做。比起前朝和后宫的安定，臣妾是可以牺牲的那一个。如懿，朕是皇帝，朕坐拥天下，可还是会遇到重重的掣肘，还有无奈。且皇额娘说了，要暂时将你废弃，才能够断了那些人要继续害你的念头。后来如何呢？皇上自己也看见了。后来朕才知道，将你留在身边才最为安全，最为稳妥。如懿啊，朕是真的害怕，怕你焚身火中，怕你死在砒霜之下，所以无论如何也要让你回来，留在朕的身边。你手上的冻疮朕那日就看见了，朕准备了宫里面最好的治冻疮的药，朕替你擦擦。这不该是皇上做的。朕愿意。谢皇上。朕想着，为了迎你出来，特地为你准备了一份礼物。李玉啊，瞧瞧，如今这时节，怎么会有绿梅花苞？有些脂粉香，并不是全然的绿梅香味儿。
叔叔帘幕映娉婷，出使小庄心。皇上这是给臣妾添新妆的。朕知道你喜欢绿梅，所以特地制了这绿梅粉，专供你使用。绿梅粉？嗯。贤妃娘娘，这绿梅粉怎么制？那可是皇上亲自研磨的。为了这个，皇上可谓是费尽心思，迷尽珍宝，最后才定下用蜜陀僧、白檀、冰片各一钱，又以当季开得最盛的白莲蕊、白蜀葵、山奈、赌漏香研制绝洗，或以珍珠末淡青为粉，再请宫中手最巧的宫女折来新鲜饱满的绿梅花苞，用这粉小心灌入花苞内，用线扎起花间，密封于花房之内蒸熟，浸至玛瑙盒内足月，才得以如此花香沁粉，能令面容莹似白梅凝雪。娘娘，皇上一直惦着您在冷宫里容颜憔悴，盼着您能早日红颜如昨呀。锁心，怎么哭了？这可算是熬出来了。是啊，绒花怎么不带上？以后我自己把它带上。皇上仿的是明熹宗义安皇后的玉簪香粉法，只是赌诺香名贵，千金难求，用它做敷面的香粉，臣妾高兴却也心惊，若是让旁人知道了，不知道又会惹出什么样的是非。再名贵的材料也比不上朕的心意，你只要记得朕的心意，其余的你什么都不用管。臣妾谢皇上的心意，只是对臣妾而言，最贵重的不是这些身外化物，而是在绝境里皇上不会放开臣妾的那双手。朕的手一直都在，你放心，如懿，从今以后朕绝不会让你再陷入绝境里，相信朕。臣妾想求皇上一个恩典。你说。冷宫的侍卫凌云彻对臣妾有救命之恩，还想请皇上调他出冷宫寻一个好去处。嗯，那是当然的，朕会叫御户去办。臣妾替凌云彻多谢皇上。